真令人惊艳啊，哇，太厉害，姐姐，你具备有巨星的条件，穿这么高跟鞋还能跳成这样，厉害，你跟蔡依林、张惠妹有什么差别呢？真的好厉害啊！知道评审要讲什么，我要小心一点。我跟你讲，不是他这一关，因为他们都已经有黄牌了，你知道吗？对，这个分数不可能低了。对呀，真的，他的舞蹈动作很扎实，很确实，很好看，然后又呼之欲出的，我看了眼睛都快掉下来。太难了，因为他是很整体啊，对，很好看，然后你的气息又很稳定，我觉得很棒，加油，很有可能就真的听不出他有喘息的声音，爬上去，对，又一个没有心脏的，是是是，王志平老师，请。确实，啊，你歌唱的功力是不可否认的啊，但是你今天挑到陶喆的这个歌是，他是大歌，真的是气势啊，他的旋律性很强的歌。听完了以后呢，我会觉得就是好像没有烧到痒处，但是还是有几句的，还是你的歌唱功力还是可以听得出来，其实你有这个实力。我很喜欢你在第一个 A 的时候，你唱的那个你好渴望我拥抱。我觉得那个声音最漂亮啊，那个感情跟那个细腻度有，可惜就是你不能整个歌都能够表现出你的歌唱的实力啊，这个其实有一点可惜了。那蔡佳珍呢，我今天的确啊有这个下巴要掉下来啊，因为这个是一个舞曲的东西，它可能在这个 CD 的版本做混音的时候，它可以做到很多效果，哦，要在现场唱的确没有这么简单了，所以说我必须夸你，说你今天这个唱跳肢体跟你的唱呢，其实都表现得非常的到位。有一点可惜就是说，如果你的眼神再能更杀一点，然后呢，你的副歌 B 段的时候再有 punch， 就是那个力道再够，我觉得整个的歌那个完整度会更厉害。嗯，谢谢老师，李小文老师。确实今天其实一出场我觉得已经是够程度够精彩了。当然其实我觉得最主要问题是因为这个歌是男生的歌，他的音域非常宽，前面很低，后面也真的很高，高音的力度上面没有真的顶上去，我觉得你有一点点怕，但是我认为这首歌就是只是高音这个地方，其他其实很多的语句你都非常到位，尤其里面有一句爱你也没办法，恨你也没办法，哇，那两句唱的真的扣人心弦啊！我还想说，哇，确实你这个歌有可能夺冠，有可能就到后面副歌，歪了好几次这样子，好，可惜，就是可惜，所以你是不是回家也要练一下到二楼？啊，好像蛮有用的啊。好，佳珍哈。你真的不可同日而语，因为不止你有做到肢体的动作，不是只有做到动作，你的肢体都带着性感，那个叫做到位，还有包括你的表情，其实你是有表情的，有的时候是会比较妩媚，有的时候是比较杀一点的，有的时候甚至有点勾引的，我有看到。当然今天也有一些小小的瑕疵，那我也想给你一点建议，比如说副歌，啪啪啪啪啪，沙沙沙，有没有？因为你是用假音在唱，对，很高嘛，哈。我觉得太保守，因为已经是假音，它是虚的了。就你一唱保守，其实音都没有高。所以我认为你在唱的地方，尤其你现在是用假音在唱的话，你更要把力度那个气要顶住。你就是啪啪啪啪啪，就是要唱出来。你不要怕，你不会唱得像丁老师这么难听的，你放心。真的要大胆一点，不要那么保守，我就觉得这边美中不足，除了音准没到之外，就是那个杀气不够，可惜了。谢谢老师。这学无止境，强中自有强中手，都表现得很好，出乎我们意料之外，切磋学习。对，那我们来看杨倩石这首歌爱我还是他能获得几分呢？评审请给分。歌唱实力坚强的倩石，这首歌曲分数来到88、89、90、91，小数点继续跑，92，恭喜得到92.1分。你看，倩石921哦，哦，接下来的分数可能不会低过这个分数，对于卫冕者来讲就很辛苦了。我挑战你的都是92以上。坐立难安。看蔡佳珍姐能获得几分？评审请给分。这个精彩的表现，分数来到86、87、88、89、90，
九十一，小数点继续跑。九十二，得到的分数是92分。是，暂时呢，领先的是我们杨倩是92.1。